1月30日下午，杜若曦通过微博晒出宝宝与老公严屹宽的照片为自己庆生。照片中宝宝肉嘟嘟的非常可爱，严屹宽与杜若曦一起躺在草地上亲吻宝宝，温馨幸福。杜若曦还表示不再期待多么惊喜的生日礼物，只因已经有了最可爱的礼物。